下面啊，就给大家来说一下咱们怎么样用这个 Bayes 算法来实现一个非常简单的拼接检查器。在这里啊，咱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代码量。从这个代码量来说啊，是非常少的啊，我们只需要很少的时间啊，就可以实现一个非常基本的基于 Bayes 的这样一个拼接检查器。然后啊，先给大家来看一下效果吧。在这里啊，就是比如说我想打几个词，第一个词啊，比如说我想打这个 apply， 但是呢我少写了一个 y， 然后我看一下它能不能给我提供一个正确答案，我执行一下出来了吧，是这样一个 apply。 然后呢下一个啊，比如说我这回不是少写一个 y， 我是在后面啊，就是把这个 y 写成了 a， 然后它能不能给我兑换过来呢，我们再来执行一下，也是给我们识别出来了吧，正常的一个单词应该是一个 apply。然后呢下面是一个就是我本来想打一个 learn， 就是 learn， 然后现在我把这个 n 呢给打成了 w， 咱们再来看一下也给识别出来了吧。下面这个可能是我想打成一个 test， 然后啊这个识别可能不太准，就是渴望就是我本意啊是想打一个 test， 但是呢它给我识别成一个 less， 可能的原因啊就是因为在我这个语料库当中啊，可能是这个 less 这个词啊出现的一个频率啊要比 test 那个词高，所以说现在啊出现了这样的一个less 的一个结果。然后最后一个我想打印一个 more， 就是那个比较多嘛，现在我写成了 正常是 more 吧，然后我写成了 morw， 咱们来看它也识别出来了吧。在这里啊就是说咱们这个拼接检查器啊虽然非常简单，但是效果还是不错的，以及呢它的一个速度啊也都还是可以的吧。好，那么咱们现在啊就是下面代码咱们一会儿分模块的来说。现在大家来说一下咱们一会儿呢要求解的一个问题。我们的问题起源啊刚才 PPT 上给大家说过了吧，对于一个输入单词 W， 咱们要找出来啊它应该正确输入的 P， 并正确的输入一个词 C， 并且呢使得啊这个概率值是最大的。所以说在这块我加上了一个最大，就是说要看一下当前输入的 W 词什么样的一个 C 词啊能够使得当前的一个可能性是最高的。那咱们讲 VS 的时候啊，是不是也说了要把这样一个问题转换成我们的一个就是做那个 VS 公式做这样一个转换啊。然后转换里啊咱们来说啊，这里用到了几个词 PC 啊， PC 是我的一个先验概率吧，就是在文章当中啊每一个拼写词的一个概率值啊它的一个 C 的概率是有多大的，这是我的一个先验概率值，可以基于统计啊一会儿咱们就要统计的做一下每一个词的一个词频是多大的。然后呢这个在 C 的条件下，就是我这个词啊给它错误写成 W 的一个情况的可能性是多大呢，这个我们就要看用户想输入一个 C， 但是啊错误的敲成了 W 的一个概率值，这个我们一会儿啊可以拿这个边界距离来去进行这样一个计算的。然后啊这样一个求最大化啊，求最大化很简单，就是我们用来枚举一下在我所有的 C 当中啊哪个概率最大，我就说哪一个概率最大它输成的一个可能性就越高吧，就把这个词返回来就可以了。那下面啊我们就一步一步来做。第一步要做的就是在我的一个语料库当中啊，首先我要把所有的一个词都给它拿到手，就是统计一下咱们的一个词频吧。所以说啊我定义了咱们的一个在这里，就是首先我要打开我的一个就是叫做一个 bigtxt 的一个文件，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啊有一个 bigtxt 的文件，其实呢它就是我的一个语料库啊，这里吧它是一个什么样语料库咱们都不用去关心啊，反正就是一堆英文，然后写了一堆事儿啊，关于什么事儿咱们就不管，反正就是有一个语料库，这个语料库啊反正里边都是些正确的书写，我们只需要拿到一个数据集里边都是正确的书写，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呢对于当前这份数据来说呀，现在我要做的第一步是说我要把数据读取进来吧。读取进来之后啊我要对数据先做一个转换。在这里呢我第一步啊是说我先把所有的单词给它转换成了一个小写字母，就是先把我一个所有大写转换成一个小写，并且呢我要去掉中间的一些特殊字符，只留下我的一个 A 到 Z 就可以了。其他的特殊字符就是如果说你的数据是不太纯净的，你需要把数据当中一些特殊字符去掉，再给它都转换成一个小写。我们认为大写和小写啊其实说的都是一个事儿，所以说先把所有词啊转换成小写，并且去掉一个特殊字符。然后呢在这里啊我们做了一个匿名函数 lambda 等于 a 啊 lambda 等于一。做这个匿名函数的意思啊就是这么一回事儿，就是假设说啊就是我们要遇到一个新的单词怎么办啊，咱们想啊就是如果说你遇到一个新的单词，但是呢这个单词啊在你的语料库当中是没有的，没有的它的先验概率是多少，先验概率是零吧，只要它的先验概率是零，我们来看上面是有一个乘法吧，所以说我们不管乘什么只要先验概率为零了，返回的一个结果必然等于零吧，就是说啊所以
所以说它是没有这样一个词的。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咱们在这里啊，就是也可以做这样一个假设，就是把我的一个词啊，词频就是出现次数默认设成一，只要默认设成一啊，它就是很小的一个值吧，那算的词频就是很小的。但是设成一，它不至于是零，会得出来很小的概率值。但是呢，我们就希望啊，有这样一个很小概率值，起码它不应该是零吧？是零太绝对了。所以说，在这里呢，我用了一个匿名函数啊，表示这样一个含义，就是所有的一个词啊，我统计完之后，它最少的次数是出现一次的啊，就是不管什么来什么词，只要来词，它最小出现次数就是一次。然后如果说出现了多次啊，在这上面进行一个加一加一加一啊就可以了。因为这个零啊，表示着咱们当前是。件是不可能发生的，所以说啊，在我们的模型当中啊，我们期望用一个很小的概率啊来表达这样一种情况的。那这里啊，很简单的几个函数，就是做了咱们的一个词频统计，并且啊做了一些预处理的工作。下面啊，我就执行一下我的一个结果。执行完的一个结果，咱们来看。执行完一个结果，它就是一个字典的结构。在我的一个字典结构当中啊，我们来看，它就是统计出来一些词频吧。每一个词啊出现了多少次啊，我们在这里都给统计出来了。这是我对词频啊整体的进行一个统计。统计完之后呢，现在啊做了一些预处理，就知道了每一个词出现了多少次。有了每一个词出现多少次之后啊，咱们的一个先验概率不就知道了吗？这个啊，咱们是先求了一个先验概率。然后求完先验概率还要求什么？要求的就是说，你把一个就是你想输入一个 C， 但是你错误敲成了，就是错误敲成一个 W， 它的一个概率吧，要把这个概率拿出来。这个概率怎么求呢？这个概率要求的时候啊，我们需要指定的一个东西叫做一个编辑距离。编辑距离的意思啊，就是说，两个词之间你经过了就是增删改查，就是我们可以就是往这个词当中啊插入一个词，或者说删，就是不是插入一个词，两个词之间我们要删除或者是增加它的一个字母，插入或者删除或者是交换或者是替换，咱们通过这四种方式啊增删改查，可以是把两个词之间做一个变换吧。我们把这样一个变换啊叫做一个编辑距离。那这个编辑距离啊，它有一有二。一的意思啊，就是说，你只需要就是不管你是这个增删改查，反正就是经过这么一次变换，就能够把单词 A 变换成单词 B。比如说 THE 变成 THA， 那只需要把这个 E 变成 A 就可以了。所以说它的编辑距离啊是等于一的。那这里呢，我们是啊先做了这样一个事儿，就是我要输入一个单词，然后呢我要返回啊与这个单词所有的一个编辑距离啊等于一的一个集合。所以说在这里啊，我就算了一下当前这个词啊，经过几次的一个增删改查，然后它能够得出来啊咱们的一个结果是什么，就是返回的一个单词集合，就是编辑距离等于一的。现在啊，我就算了一个事儿，就是编辑距离等于一，好像来说它的一个结果并不是那么全面吧。所以说在这里我还可以定一个编辑距离等于二。那其实编辑距离等于一和等于二的区别在哪儿啊？就编辑距离等于二，我们来看，在这里啊，它其实是相当于把编辑距离等于一的里边又加上一个循环，又重新算了一次吧。所以说啊，编辑距离等于二啊，很简单，在这个一的基础上再写一个循环就可以了。那这里咱们现在做了一件事儿，我写了一个编辑距离等于二的，然后呢，我又经过了一个测试啊，就是与其中一个单词，比如说 something 这个单词，与它编辑距离等于二的一个就是可能的结果有多少种啊？我又算了一下，大概是有100,000种结果，就是增删改查啊，就是所有的一个可能性都算好了之后，一共是有100,000多个可能性。那这个可能性太大了，可能就是咱们计算量偏大一些。所以说啊，我们返回100,000个词，返回100,000个词算这个概率，这个速度啊太慢了吧。所以说啊，在这里我做了一个优化，就是在这些啊编辑距离小于二的所有的词当中，我只选择啊那些正确的单词作为候选词。什么叫正确单词啊？在我语料库当中出现过的单词，我认为它是一个正确单词吧。所以说呢，正确单词啊，这回我们再来看一下与它编辑距离为二的一个正确单词有多少个，只有3个了吧。所以说呢，在这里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个优化。优化的时候啊，我们就是在返回词的时候啊，只返回它的一个就是正确单词当成一个候选词就可以了。现在啊，我只返回出来了这样的一个3个词。那现在啊，我们就可以定义的一个是我们计算的有这个编辑距离之后，我们可以定义这个东西了，就是定义啊，就是我们输入 C 然后错误敲成 W 的一个概率。这个啊，其实这个东西定义起来正常来说啊是蛮难的，因为我们要指定一些规则吧，这些规则啊不太好定义。就是说现在你要想把一个咱们通常情况下只有这样一种情况，就是你要把一个元音拼成一个辅音的概率啊是要大一些吧，比如说 hello 啊拼成 HALLO。 但是啊，基于这些统计
计来说，大家需要掌握的一些统计方面指标就太多了吧？你可以自己设计这样的一个匹配，自己设计这样的一个距离公式，来算一下什么样的一个概率大。但是啊，这样的难度比较高，所以说咱们现在啊，为了简单起见，选择了一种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按照边际距离去算。边际距离为零的，肯定优先级最高，直接给它返回来吧，就是什么都不改，它这个单词就是正确的。那边际距离为一的，是不是要是比零稍低一些，但是比二稍高一些啊？我们先去看一下当前这个单词，边际距离为一的哪些单词拿出来它的一个概率。然后呢，边际距离为一，如果说它是不行，那你再看边际距离为二，咱们就是有这样一个优先级啊，优先是一个正确的，那正确的就是边际距离为零，然后呢再看一，再看二，有这样的一个顺序去做。那下面啊，咱们就来看一下它是怎么实现的。在这里啊，它是用了 Python 的一个高级特性啊，有一个none。这个 none 的意思啊，就是它会有这样一个特性，先去看一下我这个单词是不是出现的。如果说不出现的，就是如果说这里边没有，我才会才会往下去算，才会算边际距离为一。然后算边际距离为一，如果说它有了，那就不会算边际距离为二。如果说前两个都没有，才会继续往下去算啊。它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只要是非空的，它就会选择这个集合，而不会去算后面的。相当于啊，我们是指定了这样一个优先级，在优先级当中呢，我们是说边际距离为零的优先，然后零的不行没有，然后再算一，一的没有再算二啊。咱们是有这样的一个优先级，这样呢，我就可以把当前的一个结果算出来了。有了这样的一个结果之后啊，最终啊，我就可以按照我的一个结果返回当中它最大的那个值就可以了吧，找一下什么样的一个概率值最大，最终呢把它返回回去就可以了。那这个就是给大家讲了一个关于贝叶斯啊怎么构造一个非常基本的一个拼写检查器啊，就用咱们的一个贝叶斯原理，依照着我们当前的这样的一个理论刚才给大家讲过的，然后呢构造出来这样一个检查器，先是把它的一个先概率做好了，先概率做好之后啊，统计，然后你需要指定按照什么样的标准去做啊，咱们的一个转换概率，最终呢求解这样一个最大值啊，就可以得出来啊咱们的一个最终啊检查的一个结果了。这个还是比较简单的啊，大家也可以自己的来去玩一玩啊，实验一下。